都知道明星能赚钱，但是你们真的知道明星到底有多少钱吗？最近关于赵薇投30亿卖公司的新闻火遍全网。赵薇作为第一大股东的西藏龙威文化传媒有限公司，以 30.6 亿元对价取得上市公司浙江万家文化 1.85 亿股份，而这家赵薇于2016年11月2日成立的公司注册资本只有200万元，花30个亿收购，也难怪上交所询问哪来的钱，真是小看了赵薇。赵薇有钱得很，赵薇的有钱榜上有名，在胡润公布的2016胡润全球富豪榜上，赵薇和其老公黄有龙以夫妇身份上榜，一并66亿资产，身家排全球1964位，66亿身家。早在之前，赵薇及其老公甚至其八大姑九大姨名下的公司都已经被媒体扒了个净，看起来也真的挺吓人的。赵薇不仅投资擅长的文化公司，还在家乡芜湖投资了房地产等产业，布局之广也是让那些只会拍戏的明星相形见绌。有一个特别明显的对比，2014年12月赵薇夫妇斥资 24.7 亿元买入阿里影业 9.18% 的股权，在之后一年多的时间里，赵薇夫妇分阶段抛售阿里影业股票，共套现了 23.17 亿港元，而片酬已经达到国内顶尖水平的范冰冰。美国权威财经杂志福布斯公布的全球十大最高收入女演员 The World is Highest Paid Actresses 2016，范冰冰以 1.7 千万美元约 1.1 亿元人民币的高收入排在第五名。一年什么都不干，赵薇就靠着资本运作获得的收入超过了劳模范冰冰的收入近20倍。这一现象背后其实说明了一个非常重要且残忍的现实。你的劳动收入已经远远跟不上资本收入了。什么意思？劳动收入就是你上班打工偶尔兼职获得的收入，而资本收入就是你用钱赚钱的收入，比如说买房子啊，上市套利啊等等。我们所面临的未来既是一个一些人躺着什么都不干，让钱给自己打工的人成为社会上层，而辛苦打拼一年半好不容易等着发年终奖的人却过得悲惨的生活的现实。凭什么？凭赵薇们赶上了好时候，改革开放带来的巨大红利再扶了一批人，这些人中有做事业的，有做房地产的，有做贸易的，他们解决的都是贫穷的中国人未曾解决的一系列需求，三大件商品房国外更好的用品，于是他们暴富了起来。而赵薇之前也有着很长一段时间的资本原始积累，辛苦拍戏，放在如今随便拍个戏都要几百上千万，赵薇拍《还珠格格》那个年代的片酬根本不算什么，但她之后马不停蹄接广告出唱片拍电视剧电影，辛苦得很，之后就将这些赚来的钱开始用于投资。这么来说，赵薇的经商头脑还是蛮灵的。如今的经济越来越不景气，一波波的需求都助长了一系列的公司巨头，也养肥了一大批的富豪，再往下来事业越来越难做。而互联网虽然依旧红火，马云依旧是富可敌国的头牌富翁，赵薇都要跟他混，但无奈这个行业也是大王林立，你我凭着基础的水平根本 handle 不来。所以接受现实吧，劳动收入的增长会越来越低于资本收入的增长，但好在即使是范冰冰也跑不过资本的速度，而且国外也一样，这就是经济发展的规律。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